皖东山区以某炮兵旅为主力的山地进攻演练一开打就进入白热化。演练中，来自不同建制单位的特战、装甲、炮兵、通信等分队配合密切，攥制成拳，逼得对手步步后撤。信息化战争讲究联合性、协调性、整体性，演练必须破除单一兵种、单打独斗、唱独角戏的模式，把所有要素模块编组，全方位融入作战，才能真正检验部队战技术水平。模块组合随调随用，多弹种综合打，多平台融合打，火力突击效能实现最大化。然而，去年的演练却是另外一番景象。一开始，由于摸不清敌方目标位置，加上电磁干扰，周边信息迟迟传不回来，好不容易打过去，却又说命中了假目标。面对这么狡猾的对手，单凭我们炮兵分队确实很难对付。作战行动中各唱各调，让官兵吃了败仗。痛定思痛，这个旅党委一班人认真查找分析，作战编组不灵活、编训不一致等问题，成为制约合成作战能力提升的关键。为此，他们按照作战功能编组，将作战单元细化为侦察模块、通信模块、火力模块等10多个功能模块，在日常训练中交叉使用，有机融合。这种看似搭积木的编组模式，在集团军各部队迅速推广。前不久一次演练中，强电磁干扰不期而至，担负通信保障任务的某通信团打破营连建制，立即抽组有线、微波、数据链3个分队，协同展开勘察地形、架设天线、建立网络等工作，仅10分钟便重新建立链路。通过要素间高度融合、精准协同，实现了与实战需求相匹配，使野战通信系统装备发挥了最佳保障效能。作战编组体系融合，装备使用模块编组。如今，第12集团军构建起横向连接、纵向贯通的扁平状编组指挥体制。各部队扭住模块建设这个抓手，不断推动联合训练跨越式发展。